各位朋友，非常高兴跟今天能够参与你们的讨论会。今年是香港回归20周年的纪念日，对于香港回归和一国两制的实践，20年来众说纷纭。有人说香港仍然是全球最自由的经济体系，这证明一国两制的成功，但是有人说香港回归20年来还没有普选，证明一国两制不成功，这就将盲人摸象，各执一词。一个在不同国度之间的政权的交接，不流一滴血，不耗一枪一弹，没有上万，没有动荡，这是一个失机的棋子。制造这个棋子的是一国两制这个制度，一国两制自然保证了香港的顺利回归、平稳过渡，也是回归20年来香港基本稳定的定海神针。如今的维港两岸仍然灯火璀璨，香港市民照旧日的享受麻将跑、舞教潮、舞教跳的生活方式。可见一国两制是基本上是成功的，不过这些实践毕竟是一个前所未有的制度，全球找不到可以借鉴的样本，因此在实施中的曲解和困难是不可避免的，特别是对于一国两制的解读以及对于一国两制成功与否的判断准则没有一个可以量化的尺度，因此引发各种争拗，香港的一些政治的矛盾源出于此。解决这个问题最好的办法就是追根溯源，寻找一国两制制定的原意和中国政府在区域治理之体系上面的思路这个大背景。中国国土面积960多万平方公里，居于全球前四名。由于国土辽阔，民族众多，各地情况千差万别，发展的差异性也很大。新中国成立之后，为准治理的顺畅和有针对性的发展地区经济社会，中国政府根据不同地区的具体的情况，采取不同的地方行政管理制度，如分别设立省、直辖市、自治区。对于省，中央授予一定的自治权，发展当地经济社会；对于直辖市，由于它的经济和战略的地位的重要，由中央直接管辖。民主自治区，这也是区域内主体民主为主设立的民主自治的机关，当地可以根据宪法和民主的区域自治法的有关的规定，按照本民主的传统习俗制定适合于本民主的发展的专属的政策，由自治区主席也相应有少数民主的人员担任，不同区域走不同的行政制度，这是中央自1949年以来沿袭的国家治理的思路。可以见到一国两制的设想就是在这样一个土壤上产生的，与新中国成立以来国家的治理的思路一脉相承。当中国改革开放走入正途后，中国开始考虑国家统一这个中华民族复兴最首要的目标，一国两制正是中国政府为实现国家和平统一而提出的基本过策。与此前实行的不同区域不同行政体系的相比，这个在政治体系上是有所区别。一国两制的提出最早是为台湾量身定造的。1981年9月30日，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叶剑英发表讲话，
他解释台湾问题的方针政策，他表示国家实现统一后，台湾可作为特别行政区享有高度的自治权。1982年1月10日，叫邓小平则叶剑英上诉的台湾就指出，这实质上就是一个国家两种制度，在国家实现统一的大前提下，国家主体实行社会主义制度，台湾实行资本主义制度。1980年初，中英就解决香港问题展开谈判，正是因为中方将一国两制这一个思路纳入香港问题的谈判，最终达成中英联合声明的签署，香港问题解决了。1997年，香港顺利回归中国。做这些回顾啊，只是说明一国两制并非横空出世，它有坚实的历史基础和现实实践。具体我们领会一国两制，就明白一国即是新中国成立以来设立不同行政制度的出发点和前提，也是处理香港、澳门不同政治体制制度和实现台湾的和平统一的出发点和前提的。无论对于行政体系还是政治体系不同的区域，中央有不同的授权，但全面管制职权仍然在中央。在一个国家之下，我们有多种行政制度不同的生物实践，今天正在进行着不同政治体系的实践。一国内不同行政制度并存已经成功的实现了68年。那么一国之内不同政治制度的实现也将不会只有50年的寿命吧。同理，两制不能凌驾于一国之上，我们在港澳实行的一国两制不能简单的把其两制的两理解为数字的一个二，不是二级，因为它的内涵不仅仅是表达社会主义与资本主义这两种制度，其根本的意义更在于强调差异性，两是不一样的意思。这一种差异性和不一样能够凌驾于国家之上吗？显然的不能，它不过是解决国家科学治理的一种手段而已。其实两制的差异性不仅仅在体现在社会主义资本主义的差异，同时也体现在同样时期实行资本主义制度的香港与澳门，两者制度都是不一样的资本主义制度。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两地具有限制性地位的香港基本法与澳门的基本法则有区别，其对特首选举的制度的终极安排也完全不一样。相信未来解决台湾问题的政策细节也绝对不会一样。未来的一国两制实践一定还有很多困难与曲折，时代不断的发展，一国两制也会随着时代的磨合与时俱进。但是只要我们对一国两制的本意有清醒的认识，在实践中秉持不动摇、不走让、不变形的基本理念，不忘初心，方得始终。无论过去、现在还是将来，一国两制实践的关键是人性的问题。今天香港回归已经29年了，但是我们看到，虽然主权已经回归，但人性还没完全的回归。香港回归并非只换了一面旗帜、换了一个特首那么简单，它不是一个句号，它更像一条涓流汇入大海那么的一个动态，
它需要漫长的过程，需要几代人的努力去实现人性的回归。如果说香港回归以来面临最大的挑战是什么，那就是人性回归，国民教育。这些年最令我痛心的就是年轻人教育的问题，一些年轻人激进暴力，甚至挥舞着港英的旗帜，心生自治独立，他们基本上都是跟随着特区成立，喝着特区的奶水大的，但他们的思想并没有随着特区的成长而同步成长。我们20年的教育显然出现了问题，一个回归后并没有检讨殖民地教育的体系，而且照单传授，而是忽略了国民教育、3-4通识教育呢，才害了一批的年轻人。通识教育原意是培养学生的文化认知、独立思考的能力，但由于没有配套、没有教材，教师自行从媒体，特别是一些编辑的媒体上选择了文章的做教材，这对于学识未深、缺乏基本知识做判断的学生造成很大的负面影响。另一是年轻人缺乏了国家的认同感、身份的认同。我在2000年开始做民政事务局局长的时候，就注意到这一个问题，于是我在权力所及的范围内做了一些基础性的国民教育的工作，比如说说是加强两地青年交流，积极率领的有积极的支持青少年到内地考察学习，在香港的电视台安排升国旗、唱国歌的节目等等。离开特区政府之后，我仍然执着于国民教育，举办国情教育的讲座，帮助香港人认识国家、了解国家、认识香港、认识港人的根在哪里。人心回归是最重要的香港回归的工程，青年工作是我们最大的挑战。不过只有我们有着精卫填海的直觉、愚公移山的恒心、群策群力的努力，我不相信青山换不回来。未来日子里，我渴望着香港的市民可以群策群力的把一国两制的生命力发挥到极点。谢谢大家。